小仙女，你个恩惠，拉黑狂魔，我讨厌你，讨厌你不理我，讨厌你缺失心肠，不要死你！哼！石燕，你放得下来，你这是乘人之危，给不了他想要的，就离他远点。 郑书玉他想要什么，我有的我都会给他，我没有的也会想办法给他，但无论他想要什么，都只会想从我这儿得到。